完了，我惹众怒了，兄弟们！我这个缸不放窄桥，怎么这么多人有意见呢？哎，为什么不放呢？因为不是怕他们打架，他们进去老把我沉木给扒了歪，你知道吧？我就比较烦，每次都得重新整。那既然这样，咱们就再把桥放回去啊，放几个不爱找事的啊，兄弟们。一个他俩比较老实，把他俩放进去。走，住大别墅去。不咬人，你看。哎呦我的，你看老实吧？来去吧，皮卡丘。